外号外，周深首次客串电影，我们的样子像极了爱情，花絮来啦！周深首次客串电影，颠覆形象，出演毒舌大明星。就问你期待了吗？咱七夕节见。先来看看片场的周深。没想到我还在化妆吧？你现在是在等那边过去吗？还在布景，还在调试。怎么还没到我？你也在为今天要演一位明星而感到担忧吗？把自己逗笑。看到明星周深。我这次在《像极了爱情》里面应该算是我的首次触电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在里面就演了周深，但他们又觉得里面的那个周深是真实的周深，然后非常我真的不是这样的。周深粤语演唱的《祝福》上线了，这首歌曲是为了庆祝香港回归祖国25周年，人民日报联合咪咕共同改编的经典粤语歌曲，并且邀请了周深倾情献唱。重林迎着雨，染湿风中的发端，低首细雨露柔若困倦，情渴望玩笑草已清除，悠悠流泉随露珠，偶遇山中转数圈，一片远远渐黄落叶，动向青溪之中早飘远。熟悉的歌词，熟悉的旋律，周深用自己独有的歌声为大家带来惊喜，太好听了。作为周深的第一首粤语歌曲，也是一首意义重大的歌曲，从他的歌声中我们能够听到周深所有的祝愿。最主要的是这首歌的旋律非常的熟悉，以前也听过不同的版本，可以说经典粤语老歌太有魅力。是生命，今天随着云烟渐远，听鸟语，渐望雨丝飘断，悄悄的风雨，在这边，对周深的演唱，那种代入感真的太强了，仿佛在熟悉的旋律中重新回到了学生时代。周深依旧是温柔又细腻的嗓音，满满的诠释，暖暖的输出，再加上动情又格外感人的歌词旋律，让听者沉醉其中，感同身受。一个人能掌握几种语言就已经非常厉害了，如果能用多种语言唱歌，并且每一次都唱得很好听，不失水准，这就不是一般的难了。然而这些对于周深来说或许都是努力的象征，这种语言上的表现绝非天赋这么简单，与他的努力和勤奋是分不开的，只有认真的对待和打磨，才会成就每一出的演出。周深的声音就是这样的有触动性和感染力，能触到你内心最柔软的地方。虽然说1000个读者就有1000个哈姆雷特，但是周深的歌声能够让很多的人产生共鸣。同时周深又是一个高产的歌手，擅长多种语言，他能给我们带来很多风格多变的歌曲，不变的是他对音乐的赤诚和专一的态度。